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修空调的王先生。仓库里的空调呢，还有差不多10来台吧，所以我们又要去采购空调了。上次去市场嘛，买了总共有40台，我们现在还要去看一下。因为呢，前2天可能还要安装20-30台吧，所以我们去买个50台吧。我就不去了，我来收拾一下仓库，然后让那个粉丝们还有那个徒弟小胖去吧。我就先收拾一下仓库。好，去看一下空调吧。今天呢，我们又来到这个市场里面，然后从这边做二手洗衣机和冰箱这边路过的。然后这边还有卖这种新空调，厂家直销的这种批发的。之前呢，我们来这里拿了40多台空调嘛，然后再加上之前仓库里面剩余的大概有70台空调，这没到1个月，现在全部都已经装完了。然后最近呢，天也比较热，比较忙。今天这边下着小雨，然后我们过来再采购一批空调，大概买个50台吧。看一下这边有一个厂家直销的，应该便宜点。但是我们的话是做二手的，新空调的话成本是比较高的。现在我们直接到我们经常拿货的地方去看一下。今天也就采购个50台空调吧。好的，先到这边来看一下。好，今天的50台我们已经全部挑选好了，现在准备装车。好，今天50台空调已经采购完了，然后现在我又买了一批材料，2捆这个铝管，一包的话是50个。然后现在这边还有10桶制冷剂，直接把我这个面包车塞得满满的，还有一些小的配件都已经塞到车里面了，有电线呀、黑胶布和电池什么的，反正这些够，还有一些电池、黑胶布什么的，这些的话够我们接下来1个月使用的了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全部采购完毕了，现在准备回家了。现在开始卸货了啊！好了，空调全部卸完啦，又是一仓库。这些采购的流程呢，有兴趣的你可以去看我的其他的一些视频。因为上一次的话是录的很详细的。其实呢，这个出租空调啊，这个行业还是挺好的。给你们举个例子哈，我们去买了50台空调嘛，连辅材费差不多花的是3万。如果我这50台空调租出去了以后呢，我能立刻收回来，比如说3万，50台一台1000块，我能收回来5万块的钱，因为我出租出去的空调呢，它里面含有押金的，所以呢，我花了3万块，我租出去了，我能立马收回来5万块，所以很好吧？好了，今天视频我们聊到这里啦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持续的给我关注，或者是给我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dum dum dum